嗨，大家好，我现在位于上海的四川北路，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建筑就是上海的邮政博物馆。它是中国近代邮政的发行地之一，邮政博物馆的对面就是上海的苏州河畔。在博物馆的楼下停着一台自行车，这台自行车曾经是邮政投递信件的主要的交通工具。这是博物馆的正门处，它采用了英国古典设计风格。我们走进博物馆去参观一下。进入博物馆需要先登记。这里就是邮政博物馆的大厅，这里现在既是博物馆又是邮政的营业厅，这里现在依然可以寄送快递、投递信件。传统的寄信件方式已经越来越少了，但还是有一些怀旧的人喜欢用这种方式来传递信息。这是博物馆售卖邮政纪念品的展柜。走进这个大门就是邮政博物馆的展厅了，展厅里展示了我国邮政的发展历史。展厅里是不可以拍照片的，所以我们看一下展厅的外面吧。这是一个巨大的投递筒，博物馆的正门正对着上海的金融中心陆家嘴，这里就是上海的邮政博物馆，这里现在已经成为旅游观光的景点。来到了上海，一定要来这里逛一逛。